对，我的一个表哥在香港，他的工厂在大陆，也是几千人，然后做那烤肉，国外有流行那种法式烤肉节，消遣就这个。做一个安排这样子，来麻烦赖先生帮我往中间这个地方把盐敲散。那我们数到3了，来1、2、3。好，谢谢赖先生。那我们邀请了赖先生特别帮我们做这样的一个敲打的动作呢。